透视易经解锁密码，大家好，欢迎收看禅宗说卦的实例解卜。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个屈原和兰花的故事。传说中，仙女山的兰花娘娘出去耍的时候，刚好经过屈原的学堂，看到他站在台上，非常激动地发表如何振兴国家以及发展经济的言论。他的爱国精神深深感动了兰花娘娘，所以兰花娘娘就在窗仔门边种几丛的兰花。有一次，屈原拖着破病身体去上课，在上课的过程中，他想到目前国家的形势以及百姓的遭遇，忽然间非常的悲痛。因为情绪伤过激动的关系，伊吐血啊！屈原的血无小心喷到兰花娘娘流落来的兰花，结果一夜之间，许几丛啊喷到血的兰花竟然拢开花啊！而且也是以一对接一对的速度伫咧开。因为窗仔门边的位置无够啊，所以屈原的学生就将一挂兰花移到后花园去种。讲嘛奇怪，遐兰花入土第一天就生出根啦，第二天就开始发芽，第三天叶啊就已经生出来啊，第四天竟然就开花啊！兰花娘娘流落来花，伫短短时间内底，愈生愈多，愈生愈水，而且规片的兰花也有散发出迷人的清香。原本病情加重的屈原，在闻到兰花香以后，病情竟然开始好转了。他的学生非常的欢喜，就将这种神奇的兰花分送给其他的村民。没多久的时间，整个庄子都生满兰花。后来经过大家同意，这个村庄就改名为芝兰乡。除了芝兰乡以外，附近的村庄也开始在种兰花。传闻在兰花开的时候，半个楚国都可以闻到兰花香。很可惜，屈原最后也是选择放弃过这种清幽的日子，离开芝兰乡。又过了一段时间，在某一年的五月，原本开满整个大地的兰花忽然间就冷气啊！当地村民拢伫咧摇，是毋是有无好诶代志要发生啊？后来就传出屈原因为被楚王赶出楚国，未当搁再继续为国家效力啊，心情非常诶艰苦，就抱着一粒大石头跳入去汨罗江，已经过身诶消息。忧国忧民诶屈原，真受到百姓的欢迎，所以大家一听到这个消息，拢非常的伤心。就连仙女山顶的兰花娘娘，拢为伊流目屎。后来，屈原生前上课的学堂，就被改建成芝兰庙，而且百姓也伫四周围拢种满兰花来纪念伊。兰花的回忆是美好、高尚、甲贤德，因此兰花也有花中君子之称，是相当有文人气质的一种花。第一，先准备三个古铜钱，也是一般的银角啊。图案那边代表阳，文字那边代表阴。先调整家己的呼吸，让家己保持在一个平静的状态，然后将钱放在双手的手中心，在心中默念今仔日的月令日期，然后拜请拜请伏羲、文王甲周公，只是你想要占梦的代志，会吉凶好歹。刷落来摇动手中的钱，将钱轻轻弹到桌顶，由下往上记录你拨出来的人的阴阳。当你清洗完来挂，
也就是下卦的三爻以后，爱搁再默念一摆，你想要占门的代志，继续拔出三爻，完成外卦，也就是上卦的三爻。补充说明，月令日期相当的重要，因为伊会当帮助咱判断吉凶。所以请大家爱家己去查万年历也是农民历。举例说明，国历111年3月18号，伊的月令日期就是壬寅年癸卯月己午日。第三，确定好日期，接下来就要将空蒙的部分找出来。日期是由10天干加12地支组成的，两个一组配对，一定有两个地支无配到天干，这两个地支就是空蒙。比如讲，卜卦东江是己午日，咱将天干加地支拢配合了后，会发现戌加亥两个地支无对应的天干。所以是空蒙损害。第四，咱咧记录爻的阴阳的时阵，爱会记住以少的为主。譬如讲，三个钱当中是一阳两阴，也就是一土两日，咱就爱记做少阳。如果拔出来结果是一阴两阳，也就是一日两土的话，就要记做孝音。如果三个钱的结果都是同样的，就要特别做记号，因为这代表有变卦。三个钱都是鸡，就是老鹰，都是土，就是老羊。在变卦以后，老羊的部分会变成孝音，老鹰的部分会变成孝羊。在装六亲之前，咱要先学会向装地基。装地基的原则很简单，就是阳卦装阳地基，阴卦装阴地基。阳卦为乾、震、坎、震，阴卦是坤、兑、离、巽。阳地基为子、寅、辰、午、申、戌，阴地基为丑、卯、子、未、酉、亥。有一点要特别注意，在装阳地基的时候，要对顺时针的方向，因为子是乾阳之数，所以要照着子、寅、辰、午、申、戌这款的顺序来装。但是在装阴地基的时候，因为米是坤阴之数，所以爱对历时针的方向，照着米、子、卯、丑、亥、酉的顺序来装。对初爻开始，顺序由下往上，每一个爻位分别代表的地支如下图。会记得咱有讲过，十二地支拢有各自代表的五行，对右下角顺时针来看，亥子为水，寅卯为木，子午为火，申酉为金，其他的丑、辰、未、戌拢是土。不如84000的法门来对治众生的烦恼，就好亲像一支歌，会当有非常侪的面料来解说众生的问题。生活当中会出现一道又过一道的阻碍，会让咱以为家己输了了生活，其实咱只不过输了迄个着急、惊吓、较忧愁的家己尔。人生中处处拢是选择，快乐的过嘛是一天，痛苦的过嘛同款是一天。所以当咱碰到问题的时阵，绝对唔通逃避。应该要用积极的态度去面对，想办法来改变对咱不利的局面，才是正道。今仔特别用各种无同款的主题来甲大家介绍一挂实际上发生过的案例，看是要如何透过易经八卦推算出问题的答案。
以及如何将咱捌学过解决的技巧，实际运用伫生活当中。这句话是江小姐要问投资股票的状况，包括以后得到的结论，是照目前的形势来看，江小姐投资股票会当得到财利。包括的日期是辛卯年一月月壬辰日，可望是出来。江小姐拨到的卦是天罗通人，当初牛加日牛变天龙国。江小姐是一个单亲的妈妈，伊家己一个人抚养囡仔非常的辛苦，尤其是经济方面的负担，让伊感觉压力真大。虽然江小姐有一份真稳定的工作，但是以目前的薪水来看，要饲一个囡仔也是小花不足，所以江小姐决定要将伊存的一部分钱提出来做投资，希望会当加减啊补贴厝内面的开销。但是江小姐对股票的代志根本都不熟悉，伊做了真济功课，加上听身躯边真济人的意见，总算是决定好伊要投资的股票啊。但是伫投资资金之前，为着要互家己心安，江小姐选择先透过八卦来知影伊即届投资股票敢会当得利。首先是细牛的部分，细牛坐海水的官贵，官贵虽然有日来生，但是都空忙。官贵主烦忧，代表江小姐唔免烦恼伤济。就算投资的过程中会当一寡无顺利，但是袂造成严重的损失。过来是应牛的部分，应牛坐属兔的子孙，子孙旺盛，又搁落空忙。应牛的子孙克细牛的官贵，问投资方面的问题，用心爱看车财。五牛生金的车财，临吉神是旺盛的情形，因为财会生官贵。细牛会当解衰成家己，所以五牛的车财去生细牛的官贵，就等于是财来生我的意思。对想要靠投资股票来赚钱的江小姐来讲，相当有利。初牛马木的爸母当挑大的子孙，爸母代表辛劳，所以爸母休求无金，就表示江小姐唔免付出真济心思甲精神，就会当赚到钱啊。化牛挑大的子孙旺盛，甲月亮有挑鼻腔、胃破的情形。二牛挑土的子孙当子孙旺盛，伊甲月亮之间同款是挑鼻腔。月破的状况，但是月破只是代表这个月会比较比较歹尔，因为子孙当会去生财，财的力量一旦被加强啊，自然对江小姐就会更加有利啊。总结来讲，问投资用心看车财，五牛生金的车财不但旺盛，又个临吉神，是非常旺的情形。佮加上二牛挑土的子孙，当会去生五牛的财财，财牛的力量提升啊，对求财才会有帮助。细牛唔仅得到五牛生金的财财来生，也有日子的财财来生细牛。财生官就代表江小姐投资股票会当得利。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可安心，身体健康心安宁。投资求财必得利，做伙学易经，家庭幸福永感心，修行路上可见性。禅宗说卦节目好奇账号42274784，号名是西方法界基金会。这句卦是苦涩，要问伊自身最近的运道。根据卦象显示，苦涩这段时间的财运真无理想，佮加上因为伊得袂到兄弟朋友的帮助，所以才会产生逃避的心态。建议一定要特别注意这个用字。八卦日期是甲戌年、甲戌月、甲戌日，可望是辛酉。苦涩八条的卦是火风鼎、当日牛、甲人牛，变雷山小过。
去世是一间水产公司的老板，伊原本是伫国内进行买卖批发的。伊的水产不但会当直接卖予消费者，嘛会当提供予厂商来大量批发。前一段时间，伊打算要扩充家己的事业版图，决定要开始向国外进口水产，所以就买一届会当放将近一万只冷的水池，以及上届高级的冷冻设备，就是希望会当让每一个消费者拢摕到上届新鲜的水产。本来酷盛的公司业务拢真稳定，但是其中一批移向国外订的机会，被卡在海关，一直拢无法都送入来。伊非常的紧张，因为伊的广告拢做啊，甲厂商合约嘛签好啊，但是货一直无法都发出去。那是五天以后，伊也无摕到迄批鱼产，伊就要付出真多违约金啊。所以这段时间，酷盛拢非常着急。后来伫朋友的建议之下，伊决定要透过八卦来知影伊最近的运势如何，敢会当顺利来渡过难关。咱先来看姓敖的部分。姓敖海水的官贵同五岁兄弟，官贵有事业甲经营的含义。姓敖的官贵不但休求无紧，而且也阁被月令甲日子来克。这就代表酷盛最近伫个事业上会受到打击，碰到一挂麻烦。化敖五岁的兄弟唔念入月亡，也入日亡。官贵当化兄弟，兄弟有克财含义，就表示酷盛爱注意财务损失的状况。日亡有藏起来意思，因此咱会当推断。酷盛目前有刀劈面对的现象，在适应中间的干扰，啊，就是三熬甲四熬，拢是坐有金的车载。虽然再熬有未过来生，但是拢落空亡。财空亡，就表示酷盛最近的财运无好。六熬智慧兄弟同出土的子孙，就等于是兄弟同化一亡啊。兄弟有兵败含义，啊，就是讲兄弟拢未起来啊。富盛会当得到兄弟朋友帮忙的几率非常的低。总结来讲，这个卦的财帛拢落空亡，就表示这段时间富盛会有金钱方面的问题，佮加上得袂到亲戚朋友的帮助，予富盛真歹度过这届危机，甚至有真大的可能性。富盛因为经济压力太过大的关系，产生了逃避无愿意面对的想法。根据卦象显示，最近富盛的运道真无理想，尤其是财运的部分，一定要特别注意才会用得。这支卦是周太太要问伊的婚姻状况。咱先来看八卦以后得到的结果，结论就是有真大的可能性是周生在外口已经有另外交往的对象啊，而且对方也是一个年岁比较较轻的查某。八卦日期是癸子年庚辛月辛亥日，空亡是寅卯。周太卦到的卦是水天司同四爻甲五爻变雷天大壮。周太甲周生是因为工课实在，伫嫁予周生进前，周太嘛是一个独立有经济能力的女性。但是结婚了后，伫周生以及大家要求之下，周太只好辞职，专心伫厝内面做一个家庭主妇。当初周太连一点啊怨言都拢无，就辞掉有大好前程的工课。变成一个每天拢踮伫厝内面照顾大家全职的太太。结婚十年啊，周太太甲周生嘛生了两个囡仔。周太太目前的生活重心拢放伫囡仔身上，啊，就是因为安尼，伊才会疏忽先生的感受。当伊发觉到的时阵，伊的先生早就已经无将心思放伫这个家啊。
不知道要如何是好的周太太，希望透过八卦来知影伊的先生到底伫外口是毋有另外交往的对象。咱先来看细伢的部分，细伢新金的子孙同五岁爸母回头客，子孙有等待甲观望的含义，表示周太太希望伊的先生会当回心转意。女性问婚姻，用心爱看官鬼，因为子孙当会去克官鬼，安尼卦象对女性的婚姻来讲相当不利，表示夫妻的感情已经出现不顺了，三不五时啊，就会发生冲突，应熬坐主罪的车载，再熬往上又搁有日来福，日子是亥日，伊的桃花就伫十二地支中会主。所以应熬主罪的车载嘛有桃花的含义，二熬坐用神阴木的官鬼。官鬼虽然有日来生，但是落空亡，而且伊不但甲月令阴神冲月破，也甲日支亥水的车载是六合阴亥合的关系。进前咱捌讲过，官鬼代表男性，车载代表女性。所以用神的官鬼就代表周岁，官鬼合着外口的车载，就表示周岁已经甲别个女性咧交往，有婚外情啊。总结来讲，女性问婚姻，用神看官鬼，月令甲日子属于外卦，有外口的意思。本卦二爻用神阴木的官鬼，甲日子亥水的车载六合，阴亥合，就表示。就是在外口有交往的对象啊，在易经内面，万物都会经历过十二种阶段的变化，为一开始的初恋、成长，一直到最后衰败和消亡。这个过程就叫做十二中生，中生是十二个阶段中的第一个，就亲像是人拄啊出世的时阵同一款。日子是亥水的车载。海水是五行木的中心，官鬼的五行是阴木，因此咱会当推断，目前甲周岁交往的人，应该是年岁较轻的女性。这句话是红色，要问因爸爸的身体状况。根据卦象的显示，病人目前的状况真无理想，不但会出现吃袂落饭的现象，也会有昏沉、无清醒的情形发生。八卦日期是丙戌年、戊戌月、壬辰日、可望是五味。红色八条的卦是艮为山、当三爻、甲五爻、变风地官。红色因爸爸今年已经八十岁啊。除了有高血压的毛病，身体也算是真健康。但是前一阵子红色在厝内面无小心跌一跤，结果紧急送去病院了，才发现红老先生除了骨头退化以外，心脏方面也有一挂问题啊。听到医生安尼讲，红老先生愈来愈烦恼，血压嘛对咧。飙到真高，一直升高的血压不但让翁老先生头痛、想要吐，也让伊吃不下去、嘛困不去，甚至三不五时啊，也会讲家己无想要阁活落去啊，希望会当早日解脱。消极的心态嘛，让翁老先生无愿意阁再吃药啊。看到家己的爸爸安尼，翁生就感觉真唔甘，一直鼓励伊爱坚强活落去。但是得到的效果真有限，因为这段时间翁老先生的状况都无改善，所以翁生才会希望透过八卦来知影伊的爸爸的病情，感觉有好转的机会。咱先来看细伢的部分，细伢坐阴木的官鬼，官鬼是休求无根的情形，代表病人疾病缠身啊，非常忧愁的形。应熬辛金的子孙，当卯木的官鬼，子孙有日月来生，是真旺的状况。化熬卯木的官鬼，休求无金，甲月令也是卯属合的情形。子孙当化官鬼，就表示这个药的效果有限，
无多改善病人的病情。因为这支歌主要是要问红生因爸爸身体状况，所以用心就要以父母为主。然后在用心误会父母，父母休求无根又个困梦，父母不然就代表病人目前的健康状况真无理想。佮加上空蒙的出现，对病人的病情就会更加不利啊！唔仅是安尼，然后五岁爸母也入鬼梦，代表病人会感觉昏昏沉沉，精神唔是真好的意思。五熬煮水的灾熬，同智慧爸母用心是爸母，灾熬会克爸母，所以起心就是车载。其实呢，在熬冬就会甲应熬神金的子孙，以及日子神道的兄弟，形成一个新主神合财局。安尼卦象对病人来讲真唔好，一定爱特别注意才会用一啦。总结来讲，红生播着的卦是艮为山当变风地官，本卦六冲，古白风冲对病情不利。佮加上用心的爸母，不但休求无根落空梦，也是未梦，所以才会讲病人的状况真无理想。伫十二中性中，接伫白以后就是死，然后是梦，进入梦的阶段以后，一切的生气拢会消失。因此，下一个阶段就是绝。主水的车载被月龄出土的兄弟以及日子新土的兄弟克，而且主水的灾熬当化智慧爸母，五行水出地支，因此病人也会有吃不下去的问题。照目前的状况来讲，想要让病人的病在短期间内好转，是一件真困难的代志啊。以上就是今天的实例解剖，希望透过今天的解说，会当让大家更加了解如何透过易经来替家己指引方向、解读疑问，走入易经的世界，了解卦的运用，掌握家己的命运，让你拥有幸福、健康的人生。感谢你今天的收看，咱下回再见。